大家好，我是西安猛。茄丁打卤面，学会这种做法，全家夸你是大厨。茄子选用的是圆茄子，做茄丁打卤面，圆茄子和长茄子都可以用。第一步，首先把茄子的皮全部去除干净，把茄子顶刀切成厚片，把切好的茄子片再顶刀切成长条，最后把切好的茄子条切成茄子丁。清洗干净的西红柿三个，做茄子打卤面搭配西红柿是绝配，西红柿既能增加营养又能开胃。把西红柿切成小块，西红柿的量一定要多放一些，不要太少。清洗干净的小辣椒一把，把小辣椒顶刀切圈，如果有不能吃辣的朋友可以换成柿子椒，或者是选择不放辣椒。接下来要切点炝锅小料头，葱姜蒜，再洗干净的大葱白一根，把大葱白从中间划开，顶刀切成大葱花。去皮清洗干净的生姜一小块，把生姜用刀拍碎剁成姜末。去皮清洗干净的蒜子八粒，把蒜子用刀拍碎，把拍碎的蒜子剁成蒜末。把切好的葱姜蒜放在一起，新鲜的五花肉一块。茄丁打卤面选用五花肉，因为五花肉肥瘦相间，肉质口感非常鲜嫩，而且成熟速度非常的快。把五花肉全部切成五花肉丁，五花肉丁的丁切的千万不要太大，肉丁切的小一些，成熟速度更快一些。起锅烧热，锅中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下入八角两粒掰开，把八角炸至变色，炸出香味。八角炸出香味以后，下入花椒五十粒，把花椒炸至变色，炸出香味。最后把八角和花椒捞出，只要油不要花椒和八角。下入切好的五花肉丁，把五花肉丁煸出猪油煸香，把五花肉丁的表皮慢慢煸制成焦黄色。下入葱姜蒜末炒香，葱姜蒜炒香以后，下入茄子丁炒香，让茄子丁充分吸收五花肉煸出来的猪油，这样做出来的茄丁大卤面茄丁非常的香。烹入少许的料酒去腥增香，烹入少许的生抽酱油激发出酱油的香味，下入少许的老抽增加茄丁卤红亮的颜色，下入切好的西红柿，下入精盐增加底味，盐的量一定要下的足一些，锅中一点水不要加，完全靠西红柿出的汤汁把锅中茄丁完全的煮熟，盖上锅盖以后慢慢炖制五分钟，炖制时间到以后打开锅盖，这个时候西红柿已经完全的变成汤汁，锅中的汤汁全是西红柿的汁水。下入切好的辣椒丁，下入少许的鸡粉增加鲜味，下入少许的胡椒粉增香。茄丁卤做了这一步，如果不勾芡直接拌面叫汆面。勾入适量的水淀粉芡汁，让锅中的汤汁逐渐的浓稠，这一步也叫做打卤。做打卤面汤汁一定要勾的浓稠一些。锅中的水烧开以后，下入手擀面，做茄丁打卤面手擀面最好吃。把打好的茄丁卤盖在面条上，一道非常美味的茄丁打卤面就制作完成。在视频的最后，一定要偷偷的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。